Number one hustler， 这是顽童你知道的。嘿，小丁，该要怎么说？写着一首歌的时间比谁都还多。不想把这份感觉当作一个借口。你说完成的让我确定不能偷走。我知道当时只想跟你打炮，我是扼杀女神杀手宅男的烦恼。Number one hustler。